郑秀文上月与许志安出席友人婚礼，身份成了被敬茶的长辈。他感慨发文表示，婚姻来之不易，彼此努力才能让婚姻有生命。郑秀文在微博分享自己的感触，他说婚姻来之不易，每一对夫妻都请务必珍惜和努力守护，是彼此的努力，不分彼此，才能让婚姻有血有肉有生命。我估计没有捷径，只有一步一步经历，才能真正体现一步一生的幸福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